最近几个月，我一直都在国外出差。作为一个一天不碰电脑就会浑身难受的创作者，纠结该带哪一台电脑出差，就成了我最纠结的烦恼。选择性能更强大的，又重又没续航；选择极致轻薄，屏幕又小，性能又差。更别说过去大多数的轻薄本的续航都不太理想。难道就真的没有一台笔记本电脑在塞进16寸的顶级大屏的同时，做到了性能足够且拥有全天候的续航？最重要的还是重量足够轻便，让你几乎不用烦恼的带着它。我全都要。而今天在我手上的这一台 Acer 全新的 Shift 16 AI Intel 似乎就是冲着这个选择来的。而在我带着它飞了一趟中国长沙之后，我发现它的确是能够胜任这部分的需求。那本期节目我们就来聊聊这一台 Acer Shift 16 AI 笔记本，看看它到底是不是你的天选之机。首先，我们先快速看一下这台笔记本的配置。CPU 采用了 Lunar Lake 架构的 Intel Core Ultra 7258V， 核心配置为4个性能核与4个超低功耗能效核，综合8核心8线程，最大睿频可达 4.8 GHz， 采用了 32GB LPDDR5S 8533 MHz 的统一内存配置。屏幕为一块16英寸2880×1800分辨率，16:10比例与120赫刷新率，同时还覆盖100% DCI-P3色域的 OLED 镜面屏，这是 Shift 16 AI 的核心卖点之一。其他硬件搭配的部分就包括了1TB 的 PCI 4.0 乘4 SSD， 以及最新的 QL1750i WiFi 7无线网络。它的零售价为5299令吉马币，在它集成了 Intel Core Ultra 7258V 处理器，同时还赋予你一块16英寸的 3K 120赫兹 OLED 屏，以及重量只有 1.46公斤的前提下，还是比较有吸引力的。Shift 16 AI 外观采用了枪灰色全金属机身，商务范十足，非常的简约。A 面外形也非常简洁，只有右上角的一个小小 Acer logo。机身支持单手开合，最大180度平躺，转轴打开后能够抬高机身，有效提升散热效率。机身接口给的非常大方，一个 HDMI 2.1， 2个雷电式接口，2个5G 的 USB-A 口，以及一个3.5毫米音频接口。接口数量在同定位的款式中算是比较丰富的，不用特别需要依赖外置扩展坞。接着就是它的核心重点之一了，对于一台16寸的笔记本，它的机身重量只有 1.46公斤，这个重量虽然比不上那一些极致的13、14寸的超轻本，但放在16寸的机型里绝对是非常少见的，特别是在接口更加齐全的前提下，做到了这个重量。原厂配备的充电器支持65瓦7口快充，重量也只有213克，合计旅行重量在 1.67公斤。如果是自己额外准备第三方的小巧型快充头，那么这个重量能够再进一步缩减。当然 Shift 16 AI 的外观也有一个小缺陷了，就是这个外观枪灰色的涂层，非常容易沾指纹，强迫症患者可能需要常备一块擦镜布了。接着来看看芯面，键盘手感本身还不错，键帽按压感灵敏又干脆，同时还给出了数字小键盘，只不过为了塞下这个小键盘，只能将方向键的上下键改为半高设计。对于像会计或程序员这样需要盲敲键盘的重度用户来说，这个非标准的键盘布局是需要花费一些时间去适应的。好在这一块超大面积的触控板，体验极佳，丝滑流畅，在5000块价位中的轻薄本是非常难得的了。B 面采用了左右超窄边框、上下半指宽的屏幕边框设计，顶部配备了一个带物理屏蔽罩的1440P 的摄像镜头，同时还支持 Windows Hello 的列识别，实际体验能做到立即秒开，这个体验是加分不少的。同时键盘右上方的电源键也集成了指纹识别，给到了双保险的体验与方便。Shift 16 AI 除了给到你轻巧的重量体验之外，另一个大强项就是16寸的高数值屏幕体验。屏幕采用了三星的 OLED 面板，给到了 3K 2880×1880分辨率，并且还提供120赫兹超高刷新率。得力于 OLED 面板的特性与优势，整体亮度非常高，对比度更是超高，并且还支持100% DCI-P3色域，而且色准表现也特别出众，实测平均 Delta E 0.92， 最大 Delta E 2.06，出厂色彩管理真的非常棒，必须给个大大的好评。这应该是我在这个价位的笔记本中体验过最顶级的一块笔记本屏幕，黑色黑的非常纯粹，色彩鲜艳度也非常的好，120赫兹的流畅感让你用了再也回不去了。我在长沙的这几天用下来，这块屏幕给我的体验感受是非常之好的，我甚至一度都忘了这只是一颗集成了和谐的 CPU。
然后它的硬件规格与外观后，接着来看看这一口 Intel Core Ultra 7258V 的性能到底如何。CDP 是 R23单核1900出头，多核10400分，和隔壁苹果的 M3 打得有来有回，而且连续10分钟跑分，性能也几乎没衰减，功耗稳定在30瓦，温度也只有80度。但最让我惊喜的还是它的锂电性能，在我拔掉了充电之后，它的多核性能只下降了不到10%，功耗依旧能够维持在27瓦，这意味着你在星巴克用电池剪片或办公和插着电几乎是没有明显的体感区别，这一点让它几乎暴杀市场上90%的 Windows 笔记本不得不说 Intel 的 Lunar Lake 架构的确是有2把刷子的当然和苹果 M 系列的 MacBook 对比，那神级般的锂电体验就还是逊色了一些。至于游戏性能虽然它并不是一个游戏本定位，但这里还是给各位分享这颗64 EU 的 Intel R140V 在 3D Mark 理论图形性能跑分的成绩。ToughSpy 得分4120分 ，FireSpy X3 4279分 ，Steel Norman Light 3272分略强于隔壁 AMD 的 Radeon 880核显当然，除了理论图形性能表现，实际的游戏表现也没给各位落下。在绝地求生 PUBG 以及 Dota 2里，1920×1200分辨率低画质下都能跑到平均80帧以上，而在单机游戏赛博朋克2077和黑神话悟空在开启 SESS 后也能够达到平均50帧的流畅水平，但这毕竟只是个核显画质表现自然就不要有过多要求了，能有这样的流畅度其实就已经很不错了，适合在出差的路上偶尔放松一下。至于其他配件部分，由于地面有一个螺丝孔贴上了保修贴，为了不影响保修，这里就不拆了，直接和大家聊聊其他的配件规格。这台 Shift 16 AI 虽然只搭载了69瓦时的电池容量，但我在长沙出差时，实际几天的体验还是能够维持在6到10小时以上的。其中有好几天都是用它来进行视频剪辑，续航自然也就掉得比较快，但还是能够勉强应付一整天的工作情况。而对于一些重度用户们觉得6小时的续航不太够用，也不必焦虑，在没有供电插座的情况下，也能够通过充电宝来续命就比如这颗来自酷泰克新推出的10号 mini 充电宝本身体积非常小巧重量只有217克最高能够支持55瓦的石油协议快充实测给 Shift 6 AI 进行充电，也能够实现45瓦的充电输入，加上在如此轻巧的体积里，还塞进了1瓦毫安时的容量，给手机充电的同时，还能够稍微应急给笔记本进行充电使用另外还自带功率显示屏，可以精准的显示目前的输出与输入功率情况加强了整体的使用体验，并且符合中国3星认证标准。对于需要长期在中国出差的用户完全不需要担心酷泰克10号 mini 充电宝无法带上飞机的问题最近刚好在选购充电宝的朋友们，也不妨考虑一下这款酷泰克的10号 mini 充电宝。最后是散热表现，在进行10分钟的IDA 64单烤 FPU 后CPU package 平均温度来到了84度左右，软显功耗平均30瓦机身表面温度在键盘上方约40度左右这个表现还算不错。最后满载的噪音表现实测为45分贝，还是比较能够接受的一个噪音水平这里也给各位放出实际的噪音录制也是。总算是给各位分享完所有的测试，而这里也给大家放出我对于 Shift 16 AI 的优缺点总结。以这款 Shift 16 AI 的定位来看 ，Acer 摆明了就是针对经常外出办公的族群对于重量有着敏感的要求，且希望能够有不错的锂电性能与续航表现显然 Shift 16 AI 是提交了还不错的答卷同时在价位上也具备了一定的吸引力。另外，除了 Shift 16 AI 之外，也有14寸屏幕版本的 Shift 14 AI。而对于整体体积更敏感的用户，也不妨考虑14寸的款式。而在看完了这期节目之后你们觉得这一台笔记本还有哪些值得改进的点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评论，一同交流分享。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所有内容了，非常感谢各位观众朋友们的收看与支持，也希望本期的节目会对你们有所帮助。喜欢这期影片的朋友也不妨点个赞，如果你也想要看到更多高性能笔记本电脑的体验也不妨订阅我的频道并开启旁边小铃铛。那么今天的节目到此为止了，我们下期影片再见。